强风的威力到底有多大？它或许呢不能够将大楼吹倒，但是可以将外墙撕碎。英国《每日邮报》23号公布的一段视频显示，波兰首都华沙的一栋高层建筑被大风吹的是摇摇晃晃，外墙皮则是像纸一样，整个被风掀开并且坠落，砸坏了地面停着的车辆。这段画面是由一名路过的男子拍摄的，他大声地警告其他的人小心空中坠物。